这个男人绝对是个宠妻狂魔，看到妻子切洋葱流眼泪，二话不说给他做了一个全自动切洋葱机器。想买花送妻子，却看到满大街的女人头上都戴着同款花，立马纯手工打造一个独一无二的头饰。见妻子坐自行车后面不舒服，就连夜 DIY 了一个专属后座，带着她四处兜风。然而这样甜蜜的夫妻生活，却因妻子的一个反常举动戛然而止。这天全家人一起共进晚餐时，妻子突然神色慌张地跑了出去，丈夫拉克西米见此担心不已，不顾老母亲的劝阻跟了出去。这才知道原来是妻子来了月事。在印度，女性的月事被视为不祥之兆。在来月事的这几天中，妻子只能在狭小的阳台生活，半步也不能踏出房门，更不能与丈夫接触。可拉克西米却不以为然，他劝妻子回到房里，而妻子却十分坚持。没想到第二天，拉克西米就看到妻子把一块很脏的破布藏在了沙粒下面，询问后才知道，原来这玩意儿就是妻子的生理期用品。作为丈夫，拉克西米心疼死了，他连忙去药店为妻子买了包护垫，本以为妻子会开心，可他的第一反应竟是让拉克西米退掉，只因这包护垫的价格高达55卢比。55卢比什么概念？折合人民币5块不到，但印度全国80%以上，近5亿的女性就是用不起。很多印度女人都选择用破布条或者烟灰等作为替代品。妻子嫌贵拒绝使用，拉克西米只能黯然离开。但这包护垫最终也没有回到药店，而是被他带到了上班的地方。恰好这是一位工友手臂被割伤，拉克西米见抹布太脏，连忙拿出一块护垫为他包扎。果然这个举动遭到了同伴的责怪。好在得到了医生的肯定。然而正是在与医生的交谈中，拉克西米得知了一个沉重的真相：许多女性因生理期不健康的处理方式，导致患上疾病，甚至失去生命。一想到妻子也可能因月事而生病，拉克西米不禁眉头紧锁。可正如妻子所说，护垫的价格确实十分昂贵，嫌贵怎么办？拉克西米拆开一个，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。不拆不知道，一拆吓一跳，吃卧槽，4颗棉花，2颗布垫。看着手里的护垫，他脑中产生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自己动手做姨妈巾。说干就干，买来细布、棉花和胶水，跑到一个没有人的地方，摘下几片树叶，在河中仔细清洗，然后把它们整齐地摆放在石头上，小心翼翼地拿出细布铺上，而后又掏出棉花抹在细布上，最后拿出胶水封口。就这样，拉克西米第一片自制护垫诞生了。回到家后好说歹说才让妻子用上，没想到第二天那块破布依旧出现，妻子的脸色也变得十分难看。原来拉克西米做的护垫压根就没有效果，弄得妻子衣物被褥全脏了，害他洗了一整个晚上。不过拉克西米没有放弃，他决心吸取教训，重新制作。这次他特意在里面加了塑料层，可妻子说什么也不肯再用他做的护垫。拉克西米只好拿护垫去找亲妹妹，不料这个举动直接让妹妹家人当场暴走，直接就把拉克西米赶了出去。回到家后，老母亲知道了这件事，捂着脸痛哭不已。儿子干出这种事实在是太丢人了。一顿碰壁后，拉克西米有点懵逼，自己明明是为了他们好，为什么没有一个人理解他？难道大家都不怕病死吗？正当迷茫时，他猛地想到唯一认可过自己的医生。可当他满怀期待，带着自己制作的护垫来到卫生所，想要听听更专业的建议时，却听到了医生被调任的消息。从未见过如此奇怪的男人，只见他拿起一条女士内裤，小心翼翼地盖上自己亲手做的护垫，在腰间系一包羊血，用管子把羊血慢慢地输进棉花片里，以此来模拟女性来大姨妈。男人之所以会有这个举动，还要从几天前说起。拉克西米本来拿着自制的护垫想要询问医生的意见，医生的突然调任让拉克西米有点措手不及。好在附近还有一所医学院，一番苦口婆心劝说下，一名女学生答应了他的请求。他带着拉克西米做的护垫来到学校，试图劝说同学们帮忙试用一下，结果女同学无一例外选择了拒绝。在这个宗教之上的地方，哪怕是接受过高等教育的人，也无法完全冲破教条的束缚，更何况是这种没有任何卫生证明的东西。遭到学生们拒绝后，拉克西米十分的失落。正当他准备放弃时，却意外得知今天是邻居女孩的成人礼，或许可以把自己的护垫拿给她试试。趁着夜色，拉克西米偷偷找到女孩，不料还是被女孩母亲发现。这是一个极其封建的老太太，显然无法容忍拉克西米的这个举动，直接一个大嗓门把整个村子的人都给喊醒了。第二天，拉克西米的光荣事迹全村皆知。由于受不了村里人的指指点点，两个妹妹也被迫搬到了其他的地方，就连妻子也要哭着回娘家。面对这种局面，拉克西米彻底陷入了迷茫。直到工友的一句话点醒了他。देख ग्राहक को देने से पहले हमें हर चीज
खुद इस्तेमाल करके देख लेनी चाहिए。这才有了开头的那一幕。本以为自己已经成功，却不料在骑行回去的路上，所有人都朝他投来异样的目光。低头一看，才发现羊血已经渗透了整件裤子，他制造的姨妈巾不防侧漏。情急之下，他跳进河里，随之迎接他的是来自整个村子的批斗。村民们纷纷觉得他被魔鬼诅咒过，不然为什么脑子里全是姨妈巾？就连心爱的妻子也不理解他。妻子也觉得太丢人了，一气之下回了娘家。可即便已经一无所有，拉克西米依旧不愿放弃。गायत्री की शर्म को सम्मान में बदलने के लिए मुझे जो करना पड़ेगा करूंगा। पाताल में जाना पड़ेगा जाऊंगा मैं。他毅然离开故乡，来到了木间的棉花研制中心。这次他一定要弄清楚，为什么同样是棉花，自己做的与买的会差别那么大。经过研制中心的工作人员进行成分检测后，拉克西米这才明白，原来买来的护垫用的是纤维素纤维，并非普通的棉花。为了能够拿到这种材料，他几经周折来到一个大学教授家中当起了保姆，但教授几乎不与他讲话。后来还是在教授儿子的帮助下，他才成功从美国的一家公司那里拿来了一箱样品。教授看到这些样品后一脸诧异，经过拉克西米的解释后，这才知道原来眼前的这个男人有着一个制作护垫的梦想。于是带他来到电脑前，告知他想要制作护垫就必须要有专门的机器，一旦有了这个机器，轻松就能实现批量生产。正当拉克西米燃起希望时，现实却再次向他泼了盆冷水，因为光是一台机器的价格就要高达几百万。在看完制作护垫的全部过程后，拉克西米决定再试一次，买不起大机器，自己分步骤来完成。你敢相信，在2000年的印度，只有15%的女性能够用得上护垫？因为根深蒂固的宗教影响，月事成为了他们眼中最为肮脏的存在。加上进口价格的昂贵，在那特殊的几天中，大部分女性只会拿脏布条来处理，有的甚至会拿树叶和炉灰。这也导致许多女性患上了妇科病，轻则没有生育能力，重则失去生命。为了改变这个局面，拉克西米踏上了一条他人眼中的不归路。了解完制作护垫的整个过程后，他不相信就这几片小小的棉花就能难倒自己，更不相信没有那台昂贵的机器就不行。拉克西米毅然从教授家辞职，在那附近的村子租了一间简陋的房子，花了长达1年的时间，潜心钻研起制作护垫的几道工序和机器。终于在一次次的试验、实操和失败后，拉克西米制造出了能造出安全卫生的廉价机器，成本远远低于跨国公司的大型流水线。运用这个机器制作出的护垫，成本一包只要2卢比。看着这来之不易的护垫，他感慨万分。而此时，他也迎来了自己人生中的第一位顾客。青年演奏家帕里突然来了月事，四处寻找药店，但奈何时间太晚，所有药店都已经关了门。拉克西米正好路过，得知了他的需求后，从口袋中掏出了一块护垫。对方一脸不可思议，一个大男人身上居然会有这种东西。拉克西米却满脸笑意，默默地记住了对方轿车上的地址。第二天，他一早前往询问使用反馈，当听到与买来的差不多时，这个大男人瞬间喜极而泣，这么久以来的努力总算是没有白费。他飞奔到电话亭，打电话告诉妻子这个好消息。谁知妻子一听到护垫这2个字便开始生气，直接撂下电话跑了。她不明白丈夫的执着，更不明白他的初衷，最后以妻子哥哥的一句离婚结束了通话。但好在真正理解他的那个人出现了，帕里主动来找拉克西米，在得知了他制作护垫的初衷后，他瞬间被眼前的这个男人折服，提议他去参加创新大赛。拉克西米带着他的发明一举拿下了最佳发明总统奖。关于他的报道迅速抢占各大报纸头条，凭借这个专利还能获利几百万。可拉克西米始终没有忘记初衷。मेरी मशीन का काम करोड़ों कमाना नहीं, करोड़ों के काम आना है。他放弃了申请专利赚钱的机会，回到了那个研制机器的小屋里。可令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当村民得知他发明的是制造护垫的机器后，态度瞬间从惊喜变为鄙夷，甚至直呼变态。这种根深蒂固的封建思想让拉克西米一度陷入绝望。帕里不愧是他的红颜知己，在得知情况后，放弃了去大城市工作的面试机会，来到他的身边。果然，只有女人才能跟女人说明女人的问题。在帕里的一番努力下，
村里的女人不仅接受了他的护垫，还主动加入了制作和推销的队伍中。一来不仅保障了自身的健康，二来还能赚点钱补贴生活。再后来，他们甚至主动提议为这些护垫取名叫帕里。就这样，在所有人共同的努力下，越来越多的村子开始拥有了自己的护垫生产线。原本要55卢比一包的护垫，现在只要2卢比一包，几乎人人都可以用得上了。拉克西米也从一个变态一跃成为印度妇女生理期操碎心的护垫侠。随着护垫的普及，拉克西米的事件在全球传开，甚至还被邀请到了联合国做演讲。从草根创业到功成名就，拉克西米经历了许多，却只坚持要让印度100%的女人用上护垫这一个初衷。而故事的最后，妻子再次回到拉克西米的身边，两人重归于好。他依旧还是那个宠妻狂魔，即便在创业的过程中，他和帕里相互吸引，相互扶持，可帕里最终还是成为了他心头的一颗朱砂痣。或许就像帕里所说，अगर मैं उसे जाने नहीं देती ना, तो वो नहीं रहता जिससे मैं whatever करती हूँ。影片结尾，拉克西米说了一段感人至深的话。在姨妈巾发明之前，男人1年有12月，女人却只有10个月。因为每个月的那5天里，他们只能裹着脏布呆坐在家里。而制造一种人人都能买得起的姨妈巾，不仅卫生安全，更是赋予了女性拥有相同时间的权利。这才是真正的男女平等。可能这样励志的故事看起来很狗血，然而这一切都是根据印度护垫侠阿鲁纳恰拉姆的真实故事改编。说起月经，人人都露出诡异而暗戳戳的表情，但是月经也不过是一种再正常不过的生理现象，与饿了要吃饭，困了要睡觉有什么区别？要知道，大姨妈并不是做了坏事才会来的。每个健康的女性，每个月大姨妈都会来造访。当你观看这个视频的时候，全球就有8亿多名女性正处于经期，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，因为没有大姨妈就没有人类社会啊。本期的故事就到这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